一下这个年历的部分哦。年历部分的话呢，基本上呢，你会发现呢，它这个地方呢，这个是第一个部分啊。那各位可以看到那个输入啊，就是跳出一个输入的方块，那个叫做 input box。OK 哈，那 input box 的话呢，会跳出请输入年份。不过年份我这边我刚刚有提到，其实或者这边甚至可以把它多两个讯息两个字啦，可能会更完善一些啊。西元好了，西元年份哈。那当然呢，在那个 VBA 里面哈，除了用那个 input box， 你前面可以不加 application， 可是加了 application 之后哈，它有个好处。这后来我看了那个某一本书上有特别介绍 application 点 input box， 好，那跟原来的 input box 最大的差别就是在我当我输入的时候，如果我后面有加一个参数叫 type 冒号等于一的话，意思就是说，我这里面只能输入数字，所以如果我今天假如说输入的是中文的话，比如说2021好了，那这里面当然有非数字的哈，这个在里面的话，非数字的文字源在里面的话，你按确定，那你会发现哦，它会跳出不正确的数字，意思说一定要输入数字的意思。所以这个好处就是说哈，有点防呆，但是这个防呆又不需要自己特别去写。哦 ，OK， 我是觉得这个 application 点 input box 还蛮好用的。OK， 我们就按确定，它就自动帮我完成。那是第一个，那我们做的方式是，我把它稍微清掉，重来一下。那第一步的话，我这边设个中断点，我跳出，比如2022，那输入之后的话呢，接下来因为我后面假设要把这个日期丢到1月1号，后面需要再加上1月1，斜线1，所以我有点，第二个部分就是。跟他讲说，请你帮我把这个资料丢到 A2 这个处，所以 range A2 等于 A 就是2022，再加上斜线1月1号。那因为串接的本来它是一个数字，经过 and 符号之后，他就帮我把2022转换成2022的文字，跟1月1号串在一起，所以它最后变成2022斜线1斜线1，然后一个。这个文字帮我输入到这里 ，OK 哈，所以我就按确定哈，输入进来哈，这个地方哈，按 F8， 好，那再来的话呢，后面其实我的动作哈，刚刚讲过，就第一个啦哈，就是输出2月到12月的每一天，然后在每个月的其他天，那如果说呢，假如全部都写在一起的话，其实太复杂，所以我把它分成等于是三段。子程式去让它分别写完之后的话，我再用 call 的话，就是说分别再去执行它。所以我这一段其实 call 一个 sub 叫每个月第一天，所以这边按 F8， 它就跳到。所以特别是你程式如果里面有一个 sub 叫每个月的第一天，那你可以用 call 它。那每个月第一天要怎么写啊？其实这个当然有点难度啦。我基本上就是也是跟前面的做法是一样的哈，就是输出公式。但输出公式的话呢，不是 for i 而是 for j。for j 等于第几栏呢？第二栏到第12栏，就是这个范围。那第几列呢？一定是第二列，第二列的第二栏到第12栏。那可是问题来了，就是比较大的问题是说，那我要输出的是。哪一个储存格啊？哈 ，sales 的第二列啊，一定是第二列嘛，所以这个2是固定的。第几栏啊？第2到第12，这个 sales 这个叙述没有问题，但是会有问题的就是我输出到这里的话，应该是 day 哈。这个地方的话呢，当然如果我输出第一个应该是 A2，OK 哈。然后第二个的话，假设我现在这样输出的话，变成说它全部都是2月1号，这个也是2月1号，这个也是2月1号，所以我需要当它输出第一次的时候，是什么呢？是这个 A 第二次的话呢
是 B， 第三次的话呢，以此类推，把这个那怎么样把这边这个栏的这个啊字变做变动哦？那当然呢，坊间的书籍是没特别写啦。那后来我想到一个方法，我干脆用什么？用切字串的方法。所以这边的话哈，难度最高就在这里。双引号双引号，本来是 and and， 移到中间，之前是用加一个 i 嘛。那当然你想说是不是加个 j 啊？不行，因为它不能是一个数字，而是要是文字。所以我就利用这样的特性哈，在这边加一个 mid。mid 的话意思是说切第几个字，然后我在上面加上一个这个变数自己取啊 ，col column 的啊哪一栏 ，a， 那特别注意为什么多一个 a 哈，因为我们将来追是从2开始，所以第二个等于是从第二个字开始的话，那我就先从就说从第二个开始，所以等于是前面多一个 a 的这个缀字啦，那这个不一定是 a 啦，其他字也都可以哈，然后第几个。所以，当然第一个我要切哪个 col 是从这个 col 这个变数里面去切，切第几个字，逗点后面的话切几个字，逗点一，然后括弧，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把第几个字的讯息切出来。所以哦，我是利用这样的方式啊，当然这个也是最难的部分啊。所以如果假如你对这部分比较不是那么熟悉，没关系，你就再参考我云端白板上面的这个程式，所以我把它倒测一下，拿到上面，J 等于2的时候，那切2月1号，所以输出是2月1号，然后再来它换 J， 这个时候变成3了，所以输出到这个储存格。那意思就是说抓这个字串里面的第三个字，那第三个字刚好就 B， 所以把B 带过来之后跟2串就变 B2， 所以意思说跟去 B2 比，然后把它的 E-day 加一个月，所以这个输出应该是3月1号 OK， 所以这个时候这边是3月，以此类推啦，所以只全部执行，然后它就是把每个月的这个第一天就抓出来了。那再来当然，就是每个月的其他天的话，其实道理跟刚刚的方法一样，就是把那个列的部分把栏的部分呢，一样用一个文字去取第几个字啊，放在中间，然后一样丢公式。所以其实其他的这个储存格一样就是把我们的公式放进来，然后取得哪一列哪一栏，然后一样就是分别把资料输出，然后再来的话呢，再呼叫刚刚我们这个写出来的格式化日期，那这样的话就大功告成了 ，OK 哈，所以其实基本上，那可能比较困难的应该就是这个每个月的其他日期啦。如果兴趣同学可以稍微参考一下云端白板上面的程式，然后稍微了解，它好处就是一键可以完成。那另外的话，清除这个年历清除呢，最后如果要把这个写出来，刚刚想了几个方法，因为我们最后是希望清除掉之后留下第一个。可是呢，如果我为了要留下第一个，然后当然这个我想了一个简单的方法，就是那不如我就先怎么把这一个 A2 里面的储存格资料先存起来，存完之后再把这个范围的资料清空，再把存在那个变数里面的值丢回到 A2， 那其实就是最简单的清除。所以清除其实我这边 demo 没关清除有没有？那会留下原来值啊，其实实际上我这里面呢，其实只有写三行程，第一应该是写三行程式了，就是先把 A2 里面的资料先放在 A 里面，然后把这个范围的资料清空，我们 range A2 到 L32 点 clear contents， 或者你可以写成等于空的也可以啦，写成这样子也 OK 哈。然后或者点 clear content， clear content 也是里面内容，然后再把原来的资料丢回来啊，最后记得 call 还原格式啦，因为它里面还有格式，所以把它还原回来之后那就会看到的是我们要的结果 OK 所以这边的话我们就一键完成2023 OK 这边一样，这中断点把它点掉，让它全部执行
OK，好，先每个月第一天，全其他天设定格式化，然后再来把它还原。OK，好，所以这个部分的话，请各位再多做练习。最后的话，其实还有一个部分可能今天时间不太够，之前有同学有特别对这部分很就是常常会用到，就是说这个年历其实还蛮 OK 的，甚至可以拿来做一些做 schedule 那只是说还有个缺，就是说因为这个做出来之后它底下缺了空白哦。所以，如果我今天希望在每一个这个列的下方插入空白列的话，有没有像这样插入空白列？而且可以调整高度。这个该怎么？还可以把它删掉，因为其实常有同学说，老师，我的工作就是经常会需要插入空白列，然后可以填资料，然后最后可以把这个资料给删掉的话，那该怎么做？这边的话呢，会用到一个物件。好，这个物件的话呢，可能就是请大家要稍微再多学一个叫 Rows 的物件，然后里面的话，如果你要插入列的话，就是点 Insert；如果要删掉的话，就点 Delete。OK，那另外还有一个部分可能要注意一点，就是说，如果你要插入或删除，建议都是反向的。为什么要反向？因为如果你是正向的话，它会影响到你的那个列的位置比如说我们今天讲要插入列的话，应该要插入的是这个第二列的下面，再来应该是第三列的下面。可是如果你今天插入一列的话，那你会发现底下的列的顺序会变，有没有？它会本来应该在第三列下面，那因为第三列往下了，所以变成第四列了。但是如果你今天倒过来，插入列就比较没这个问题，因为我现在插入这一列之后。再插入这一列基本上没有影响，再插入这一列也不会影响因为你插入列的话，它就是自然就往就是再往上不会影响所以这个可能要特别注意一下。那我有把这个插入列跟删除列这相关程式也有把它放到云端上面，那给各位参考。OK，那因为今天是第一次做这样的远距的方式啦，所以如果说假如你对于这个上课的方式有什么样的建议的话，也不妨可以在那个就是这个 YouTube 下方留言，或者是在其他地方留言等等的那今天我有把那个我的上课也把它录影下来所以一样会放在论坛上面。那假如说你想要再针对那个细部部分再聊再复习的话，可以再把影片再看过。那另外的话，今天的那个上课的程式一样有把它放在云端上面第13页的地方。回去如果有，假如说有时间的话，可以再试试看好了。OK，好，那最后的话也不知道各位有没有什么样的问题？OK，大家都还在吧？OK，不然的话，今天的话我们就，先到这里。OK，好，那我们就下课哈。OK，好，谢谢。谢谢老师，好，不会，老师谢谢。不会，OK，好，那就先这样喽。OK，拜拜。